Hello， 各位，我是黑仔熊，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次的熊掌开箱子。今天的熊掌开箱子呢，我跟一个品牌叫做 X-Run 合作。你们可能最近都会在 FB 或是在有些地方看到他们的东西，这也就是我今天要开箱的主题。这个 X-Run 的出的这边。X-Bomb， 它是一个智慧3D 音效的引擎。据说呢，它可以把一般的音源，然后改变成就是有3D 环绕的效果，有一个迷你剧院厅的感觉。这个我们要开箱，然后再来试用看看。再来另外一个东西呢，就是这个。拿反了，抱歉，这个。也是 X-Run 他们出的一个产品，就是 Aero 的一个耳机。那这也是我今天要开箱的另外一个东西。今天呢，除了开箱之后，我当然会自己去试用，跟你们分享我使用的感觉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会拿去黑羽的工作室，就是黑羽宇宙那一边，请工作室里面的每个伙伴来使用看看，体验一下他们到底用起来的感觉是怎么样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开箱吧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开这个 X-Bomb。然后它小小一盒，没有很大盒，你就先把它拿出来吧。这个包装真的精致哎，咻，打开看一下。好，这就是我们 X-Bomb 的本体，在这个地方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我们先把本体拿出来，来看一下。那你拆开之前呢，它其实这边包装上面就有大概把功能都告诉你了。哇，这小小一颗哎，比我预计的还要小，我以为很大颗的。就这样，有没有？ X-Run 的产品，它的侧面呢，这边音量大声、小声这边调整，然后这边有2个模式，一个是喇叭模式，就是你可能用电脑上面的双声道喇叭，或者是直接调到这边，这个是耳机模式。另外一面呢，这边是 USB 的输入界面果然没错，这边 in 3.5mm 的输入界面。还有这边就是 3.5mm 的输出。那你要外接的时候呢，你的耳机或者是你的喇叭，就是从这个音源孔接上去，然后进行输出。那这边呢是另外一个部分，它应该是音源线的部分吧？直接打开来看一下。它包装真的精致，开箱就是开这样子，很有感觉啊。首先是它这边有一个使用说明书，这边是一个袋子，收纳袋吗？太方便了吧？然后里面有什么？这边有不错哎，镀金的 3.5mm 音源线，公对公。然后这边是 USB 线，那我估计应该就是接在这个东西上面的，这个样子。那我刚刚就有提过了，它主要的输入方式呢有2个，第一个就是透过这个音源孔，你可以比如说这一端接上这一条线，另外这一端呢可能接上比如说你的手机啊，或是其他透过 3.5mm 输出的音源，可以用这个，或者是如果你是一般的 PC 用户的话，你可以很简单的，这一次也是第2代台新增的功能，就是直接透过 USB 装上去，然后把它插在电脑上面，就可以即刻把它当做一张音效卡使用。那你的耳机跟喇叭就直接插在这个地方就可以使用了。那我刚刚看了一下说明书呢，它有几个模式，比如说它先亮白灯的时候呢，就是什么细节增强音效模式，那你再按一下，它会变橘灯。橘灯的状态呢，就是剧场音效全开、全面增强、最强化的一个模式。另外一题呢，它这个本身的供电时间还蛮长的，它可以供电长达7个小时。那充电的方式也是就透过这个 USB 去充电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开第2个东西，来啦！第2个要开箱的 Aero 耳机，来看一下上面这边一样有一个非常巨大的 logo 在这里，然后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它里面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也是产品说明书，再来呢就是咱们的耳机本体。首先这边是一个收纳袋，它的耳塞呢有分2种，一种是这个橘色的，中间比较硬的，然后另外是全软式的耳塞。据说这2种耳塞使用起来听起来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再来就是咱们的本体，不要跑，我来了。这就是我们这次的 Aero 的耳机，然后里面有做非常多的，它这个设计还蛮特别的，一般耳机看起来不是这个样子。我得到书面资料是说呢，它这个耳机呢，主要同时针对玩游戏、看电影、音乐3个方向下去设计的，还有申请一些专利技术来保持它的音质是不失真的。它透过这个耳机呢，可以让你感受到音场，就是你在玩射击游戏的时候，你可以用这个来进行听音辨位。这是它主要设计的一环。然后这边呢，一样上面有小小的 logo， 然后这边就是它所谓的切换钮，
还有麦克风的孔在这个地方，小小的麦克风孔。那最下端呢，当然就是它的3.5 AM 接口。那因为它是有支援麦克风的，所以它有3个接环。如果是不支援麦克风的话，你们只会看到2条线在这里而已。这个是顺便教给你们一个小知识。左耳、右耳在这个地方，它就是 X 的部分只会在外侧，所以你在分辨的时候，基本上就看 X 在哪，它在外侧，那你就是这样子戴起来，这样就对了。那再来呢，当然就是要去试用看看它的音质听起来如何。首先第一个是，我觉得这个 Aero 的耳机，它的密闭性一样很好。我在戴耳机的时候，今天如果我决定要戴上耳机，就代表我想要跟外面的声音隔绝，所以它的隔绝的效果是很好的。我喇叭其实有在放音乐，但我现在是完全没办法听到这个喇叭的声音。然后第二点是，这个耳机听起来比较着重在低音的部分，就是比如说鼓声啊，或是一些其他的伴奏，在低音的部分是非常非常的重，很明显会被震到的感觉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精彩的啦我要搭配上这个 X Bump。有一点惊人，我必须说，真的有一点到惊人的程度。我用我平常用的耳机感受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真的觉得有点被吓到，有点我真的有点惊讶。我刚刚笑出来，就是那个效果，让我一瞬间，我心中冒出一个这么浮夸再来呢是玩游戏的部分，我不常玩第一人称射击游戏，但是最近最接近这个模式的游戏就是《恶灵古堡2》，我试试看。之前还记得，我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使用起来的感觉。首先是耳机的部分，我觉得它设计有比较着重在重低音的部分。至少我听到，不论是电影还是玩游戏，或者是听音乐的部分，强调的蛮明显的。比如说像鼓在打，或者是车子一些东西引擎在做动的声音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有那种就是很像在电影院里面那种低音震动的感觉。拿来打电动、看影片、听音乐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耳机它的感受是真的是非常的好。然后呢，它还有一个特色就是，一般的游戏专用的耳机啊，都是那种耳罩式的，那它这个做的就是这个样子，入耳式的，这算是它比较特别的地方。拿来玩游戏，我觉得也非常非常好。然后再来另外一个要讲的呢，就是这个很惊人。我必须说，我刚刚看到一半我就笑出来了，因为它的表现太惊人了。你知道声音这个东西，我透过影片跟你们讲，其实很难要表达给你们的。我只能尽可能的形容那个状态，就是我刚刚在看一个演唱会的影片，你一开始听的时候呢，就是左右耳嘛，那当然一样会有左声道跟右声道，然后但是你听起来的感觉像是这个样子，就是一个这样包在这里。然后呢，当你用这个东西加下去之后，你开了第一道的加强的时候呢，它就突然好像，前面是一片，就是往前开的是一片平台的感觉。然后当你全开，就是开到橘色灯模式的时候，啪，全开。我刚刚一直切换，然后我笑出来的理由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太浮夸了，它的效果这么的明显，让我这种木耳都可以感受到，所以。它的官网有一些范例影片，你们可以去听听看。当然，你不是搭配这个下去使用，效果一定是不一样的。不过，它范例影片已经让你有一点这种感觉，你再搭配上这一个，然后再搭配上它专用的耳机，我必须跟你讲，这个东西呢，搭配我平常用的耳机也是有刚刚那一种效果，但是搭配这个的时候，你的那个娱乐感是更重的，因为针对影像游戏的部分的话。这耳机确实调教的还不错。再来，我要去我觉得只有我自己测不准，我要去佩宇工作室那里找几个人来帮我使用看看，他们用起来的感觉如何。趁现在他们还没睡觉，我赶快过去吧。
结果我们要用的是林选的电脑，而且它的桌面是一定要骂一下。好，本本来吧，我已经接上电脑了。你可以播放任何的影片，然后把你的耳机接在这一个上面，然后还有分2个模式，就是这样是什么都没开的模式，按一下是第1段，按2下是第2段。总之我觉得它只有大小声差别而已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是不是耳机太废了？换人。只有些微的差距。干嘛？为什么？什么东西？你的表情现在我看不出来是什么意思。啊？干嘛？为什么会差这么多？突然很有感，是不是？对啊。3段有差。有。会开门。不是嘛？是不是我刚刚的形容就有点像那样子？有差。有差。真的有了吗？有差，就是感觉差在哪？像是把那个动态范围再拉广，然后就是细节比较多。如果他没讲的话，你可以发现。如何？是不是这个超好玩的？很有感哎，喝剩哦。就觉得这边的都有被补回来，这边的被补回来的感觉好，你这个形容可以。被补回来。但就是这后面比较有感。第1段的时候是觉得这边有比较。那其实我影片前面就有讲过了，声音这种东西听起来感受如何，其实这是一个非常主观、见仁见智。更别说我不可能单靠这支影片，然后能够让你们听到其中的差异。我只能尽可能的描述我所感受到的，那每一个人听到的也会感受不太一样。关于 Aero 的耳机，还有那个 S-Bump 的这个效果，你们可以点下面影片详细资讯会有相关的网址，然后里面会有更详细的说明跟介绍，甚至还会有一些范例影片可以让你们稍微感受一下。各位，那今天的熊掌开箱子就到这边结束了，为你分享这2个最近还蛮激夯的商品。那前面提到了，任何想问的或有任何想法，可能有其他有趣的东西想要我在熊掌开箱子开箱的话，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让我知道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关于这些那关于这耳机关于 Aero 的耳机，还有那个 S-Bump 的这个效果，你们可以点下面影片详细资讯会有相关的网址，影片详细资讯会有相关的网址，你们可以点进去，然后里面会有更详细的说明跟介绍。